现在是北京时间凌晨6点10分，我所处的位置是新疆乌鲁木齐蒂窝铺国际机场。那么在我身后呢，工作人员正在有条不紊地往运20运输机上装载救援物资。尽管现在下着大雨呢，但丝毫不影响他们的工作进度。而另外一架运20呢，已于昨夜完成装载，整装待发。那么这次我们运输的救援物资包括帐篷、折叠床、棉被、冲锋衣等灾区群众急需的生活用品，总重近50吨。